诗篇第85篇，考拉后代的诗交予圣乐长。上主啊，你有施恩予你的地，以色列受领的人，你有解救因倒来。以色列倒来，嘛通译做你有恢复以色列的产业，你有赦免你子民的罪恶，撤销因一切的罪过。你有收回你拢总的受气，煞你猛烈的受气。拯救阮的上帝啊，求你互阮倒转来，煞你对阮的受气。你甘要永远对阮受气，你甘要继续受气到万代。你甘毋过甲阮救我，互你的子民因为你来欢喜。上主啊，求你互阮经验你不变的疼，将你的救恩赐互阮。我要听主上帝要讲的话，因为伊要对伊的子民，就是神的子民，永远赐平安和平。总是伊毋通倒转去行愚戆的路，伊一定会拯救敬畏伊的人，互伊的阳光临在伫咱境内。主爱甲信息三拄，公义甲和平三针。信息对地发出，公义对天降落。上主赐好物，咱的土地大丰收。公义会行伫上主头前，为伊准备道路。